美国时事通，我是罗文。今天是4月5号，星期一。那这个星期是复活节哈，祝大家复活节快乐！复活节可以说是小朋友最喜欢的节日了哈。我们早上一起来的时候，我先生已经急不可耐地把他这个复活节的兔子的这个衣服穿上了，他就一直在等，等着我们家小朋友一直在睡觉，睡得很晚。然后他实在也等不了那么久了，他就到卧室来看小朋友，结果还把小朋友吓着了。我们可以看一下。There's a bunny. Hi. Is that bunny? Hi, everybody. How are you, bunny? How are you? Enjoy the carrot I gave you。所以你可以看得到，一个那么大的兔子突然惊现在家里的这个状况，其实是很惊悚的哈。因为我知道这是我先生，所以我不怕。可是突然冷不丁黑乎乎的，这个小朋友被惊醒了，然后起来一看这么大一个兔子，其实他是有点害怕的。他虽然是说，哎，这是 Easter Bunny。但是他追着他跑了之后，然后到了楼下，他就开始几乎都哭出来了，说妈妈妈妈，我要爸爸。他就是很恐怖，眼泪都掉下来了。我现在笑显得很没有心肝哈，不过确实是觉得比较搞笑。他其实去年也被吓到几乎要哭了，所以你可以想象这个叶公好龙哈，就是现实和这个理想总是有很大的反差的。我记得在圣诞节的时候，我先生也乐此不疲地扮圣诞老人哈，然后孩子就很疑惑地说，这个是圣诞老人吗？我说怎么了？他说圣诞老人的鼻子是红的呀，他的鼻子不红，我看他的胡子要掉下来了。然后说他的肚子也没有那么大，圣诞老人的肚子应该很大。然后我说那他是谁呢？他说可能是圣诞老人的 brother 兄弟哈。他给自己找了一个借口。不管怎么说，这个是一个小插曲。虽然每年小朋友最热闹的这个寻蛋游戏没有了哈，这个 egg hunt， 但是我们自己还是会在家里给他做 egg hunt， 还有去亲友那里他们也会给他做 egg hunt。 然后我们在出门的时候，我也看到邻居的小朋友在门口的草地上也在做 egg hunt， 都是自己在做。所以你可以看到家长还是在尽力的弥补小朋友的损失哈。 Look at him. Look at that little kid. She just waved at me. 我昨天经过我们南加州的一个 outlet， 那它旁边的停车场本来是一个很大的新冠的测试点，平时也没什么人去的哈。那突然昨天特别热闹，我还以为，诶，怎么这么多人去测新冠了？其实不是，其实教堂在做这个 service。天主教叫弥撒，那我其他的教叫所谓的教堂的一些仪式哈。那 service 每个星期天的时候上午都会有，所以我很惊异的看到这个复活节，我们虽然没有小朋友的这个 egg hunt， 但是我们还是有一个 service。 我们在一个很大的 outdoor 就排满了教堂 service 的人，而且还有两个巨大的荧幕在供大家观看。我们可以看一下现场。作为民主党的加州的，我们的所在的这个区域实际上还没有那么糟糕，但是在加拿大的话，我看到网络上有一个流传很广的一个视频哈，就是加拿大的一个教堂也是在做 service， 这个时候警察就破门而入了哈，教堂的神职人员在怒斥警察的这个画面，我们可以看一下。
Please get out. Get out of this property. Immediately get out. Get out of this property immediately. Out. I don't want to hear anything. Out of this property immediately. I don't want to hear a word. Out. Out. Out of this property immediately until you come back with a warrant. Ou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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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ut of this property. Immediately out. Immediately go out and don't come back. I don't want to talk to you. Not a word. Out of this property. Out of this property. Immediately out. I don't care what you have to say. Out. Out. Out of this property, you Nazis. Ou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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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 you understand English? Get out of this property. Go. So go. Go. And don't come back without a warrant. Out, Nazi. Out. Out. You understand? Nazis are not welcome here. Out. And don't come back without a warrant. Do not come back without a warrant. You understand that? You're not welcome here. Nazis are not welcome here. Do not come back, you Nazi psychopaths. Unbelievable, sick, evil people. Intimidating people in a church during the Passover. You Gestapo, Nazi, communists, fascists. Don't you dare coming back here. Can you imagine those psychopaths? And they're coming to intimidate Christians during the holiest festival? Unbelievable. It's beyond me. Wow. Wow. How dare they? How dare they? Sick people. Unbelievable. We're living in a takeover, a total takeover of the government with their thugs, the Gestapo wannabe dictators, coming to the church with armed with guns and tasers and handcuffs to intimidate during Passover celebration. Well, I guess that's what it is. That's what they're doing. Unbelievable. People, if you're not wake up, stand up. Wow, I don't know what is going to happen tomorrow. If Canadians will not rise up, look what is happening in Germany. Germany is taken over by fascism again. The wannabe Hitlers are already ruling. You cannot even leave from one city to another. It's a total lockdown. If you will not be vaccinated like a dog or a cat, you will not be able to buy or sell. You will not be able to go to school or work. Is that the future you want? Is that what you want for your children and your grandchildren? Seriously, is that the future of Canada? Friends, you gotta join the fight. We have rallies. We are meeting every week and we need numbers. We need to stand up against them and we need to file lawsuits against their craziness right now while we still have that window of opportunity. Because if we don't do it now, I don't think we're going to have tomorrow. Our rights are being taken away from us so quickly, it's unbelievable. 他可能搜查的原因无非是说，哎，你没有戴口罩，或者没有遵循当地社交距离的原则，或者没有遵循这个所谓聚众可能不能多于多少个人的原则哈。所以这个确实是很可怕的一个事情。我今天看到 Steve Bannon 采访了，前白宫的经济顾问纳瓦罗，纳瓦罗就说，你就自己想象一下，如果两年之前有人跟你说，警察没有任何搜查证就会冲进一个教堂去试图驱散做弥撒的人群，你可以想象这是多么惊悚的一个事情。他说这个故事编都编不出来的，他说这是很难想象的一个事情。作为一个西方自由世界的国民来讲，如果两年前有人告诉你这个故事，你都不会相信它是真的，但是今天就发生了。所以这是为什么很多保守派的人是很警惕目前政府
不管是哪个政府，加拿大也好，美国也好，还是英国也好，政府用集权来控制所谓新冠疫情的方法是不可取的。大家也都纷纷的在反抗这种暴政，因为这下一步就是独裁。今天他要强制你戴口罩，他要强制你有社交距离，他强制你不让你旅行，推行疫苗护照，那下一步那他就是拿走你的自由了，如果你不反抗的话。所以很多人认为现在就是反抗的最后一个时期，如果你现在都不反抗的话，以后你要再反抗的话，你已经没有机会了。我看到有消息说英国已经宣布会把新冠当作普通的流感来看待，如果还有大的疫情出现的话，他们就不会 lockdown， 不会进行封锁了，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消息。那很多人就说这很可能是新冠疫情多米诺牌的第一块骨牌的坍塌哈。那我们都希望是如此，如果不是如此的话，那我们也要反抗以政府命令代替法律的这些行为。就是说他如果犯法了，你可以依照法律来追究他，他如果没有犯法的话，你是不可以戴着手铐，戴着 taser， 戴着武器去到教堂去驱散人群，或者是威胁人群的，或者是逮捕牧师的，这个是非常可怕的 一件事情。你没有 warranty 就表示你没有法律上的支持，你凭什么？那当然很多人就说，哎，我凭的是我们州或者我们省，加拿大是我们省哈，这个省长或者我们州的州长颁布的这些行政令或者是命令，他们的命令并不是法令。如果警察执法人员他没有拿到搜查令的话，他是不可以强入民宅的，这就是最基本的一个原则。所以其实大家看到这个新闻其实是心里非常沮丧的哈。不过我觉得这也是这个复活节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事情，但是对于西方文明社会的人来说，大家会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惊悚的一个事件，就是怎么可能全副武装的警察就会拿着武器拿着 taser 冲进一个教堂试图驱散人群呢？这个跟西方批判的说什么中国压制基督教啊，或者打压基督教到底有什么区别呢？所以纳瓦罗也在他的采访中说了，他说我觉得这个国家已经不是 in God we trust 的一个国家了，他说这个国家已经试图在颠覆基督教的一个过程中哈。那有一些有识之士就指出来说，他说现在美国或者是西方很多国家出现的这些现象的话，或者这些思潮，实际上这些主派并不把自己叫做共产主义或者社会主义或者马克思主义或者是法西斯主义，他把自己伪装成一个自由派，或者是伪装成一个有理想的高尚的乌托邦哈，讲究民主和平等啊，反对种族歧视的这么一个乌托邦，但实际上他骨子里就是一个要控制人民最后走向独裁的一个法西斯主义，但是他却打着反法西斯的这个旗号，所以是非常具有欺骗性的。就是在很多年轻人看来，他听着这些环保啊、平等啊、这个反对种族歧视啊、新能源啊，他就心潮澎湃，他根本都意识不到这个糖衣下包裹的是怎样的一个毒丸。那当然我觉得保守派也越来越清醒了哈。那昨天川普总统也现身了海湖山庄户外用餐的地方，经过他一家人经过的时候，那大家都起立鼓掌在向川普总统致敬。 Mr. President，川普总统也第一次正式的发表声明，号召所有的保守派的民众去抵制集团左派的攻势。川普总统的这个声明就说，终于到了保守派反击的时候了，我们比他们有更多的人，远远超过，抵制美国职业棒球大联盟、可口可乐、达美航空、摩根大通、维亚康姆、花旗集团、思科、 UPS 和默克公司，不要再去买他们的产品，直到他们让步为止。他们操纵并偷走了我们2020年的总统大选，这次大选我们取得了压倒性的胜利，最重要的，抵制这些公司，让他们害怕，让他们屈服，绝不屈服，绝不放弃。如果我们放任，激进的左派将摧毁我们的国家，我们不能成为一个社会主义国家。复活节快乐。他这次抵制其实是左派自找的哈。我之前有说过，乔治亚州通过了这个选举改革法之后，美国职棒联盟第一个就退出了乔治亚州的赛场，然后紧接着达美航空和可口可乐，他们这两个公司的总部都在乔治亚州嘛，他们就挑头公开声明反对了乔治亚州的这个选举改革法，说他们是压制选民什么什么的。那达美航空，我坐你飞机你还要看我的身份证呢，那我选我们国家总统这么重要的一件事，我们却不要身份证。所以这个乔治亚州的这个众议院的议员也挺不含糊的啊，他们就以压倒性的多数
通过了一个 bill， 这个就是取消达美航空数百万美元的喷气式燃料税收的一个豁免。这个参议院似乎没有意向收取众议院的听证，所以其实民众还是颇为失望的。那不管怎么说，保守派走出了第一步哈。乔州众议院的议长 David Ruston 他就拿了一罐百事可乐喝完了，并且发表了他的这个演说哈。其实这在乔州人来看是非常不可思议的一个事情哈，非常重大的一个事情，因为可口可乐的家乡就是乔治亚州嘛，一个普通的乔治亚州人喝百事可乐都是一个非常骇世惊俗的一件事，那不要说一个众议院的议长哈，所以这就是给了他们一记响亮的耳光。可口可乐其实不仅在这一次的这个乔治亚州的选举法的改革法上他们反对了民众的意见哈，做出了极端左派的行为，实际上他也是第一个在国会山事件之后跳出来发表声明反对川普总统的这个企业之一。乔州众议院的议长 Ruston 就说，他说我们要记住，咬你手的这个狗你不要喂它所以是啊，你都对我这个样子了，我还要帮衬你吗？所以这也是一个很大的警醒。我之前在节目里说过很多次，我们要抵制宣扬极端左派声音的这个公司哈。那我之前也说过一些品牌，包括星巴克，包括这个斧头，包括可口可乐，包括刚才川普总统提到的这些品牌，其实还有 Nordstrom， 还有 Ben and Jerry's 冰激凌。 Ben and Jerry's 冰激凌坏透了，他们在2016大选的时候他们就使劲在攻击川普总统，而且他们还在2018年的时候，川普已经作为总统的时候，他还做了一款冰激凌来嘲笑川普总统，做的已经非常的极端了，所以这个冰激凌我是一辈子都不会吃的。那当然之前还有反对员工穿 T 恤 All Lives Matter 但是可以穿 Black Lives Matter 的这个 Goodyear 轮胎。所以所有这些品牌的话，我们就在消费的时候要特别的注意。那今天其实有一个特别好的消息，我今天看到新闻我也乐了，就是达美航空取消了100多个航班，在这个复活节的这个旅行的高峰期哈。那本来现在是航空业刚刚开始起步，因为旅行在逐步放开，现在又是 Spring Break， 春假，然后紧接着马上就有夏季的这个学生的休假，就是旅游的高峰期了。所以在这个时候，各家的生意都很好的时候，达美航空今天被 cancel 了100多个航班，所以这是非常了不起的一个成就。川普总统的号召真的是一呼百应哈，我觉得我也非常欣喜的看到保守派真的是在努力去改变他们，就是这个 cancel 文化一直是左派来针对保守派的，为了打击保守派，他们逼迫 Nordstrom 下架了 Ivanka 的服装系列，他们裹挟一些商家去跟随他们的脚步，那现在到了我们保守派反击的时候了。而且你看昨天川普总统振臂一呼，今天达美航空就掉了100多航班，我相信可口可乐等等他们其他的生意也不会太好。那我也希望大家在消费的时候要记住这些品牌哈。民主党的那些主义都听起来很 fancy 嘛，就觉得特别的美好哈，因为他给你描写的是一个乌托邦，他们永远也不会实现的乌托邦。但是正如英国的前首相丘吉尔所说的，资本主义的最大的缺点就是只有勤劳的人才可以享受生活，而社会主义的优点就是所有的人，当然不包括掌权者，一起贫困。那他们更不知道在共产主义统治下的国家，人民是没有自由的。 OK， 这是今天的播报，我希望您喜欢，如果您喜欢的话请订阅、点赞、留言、转发，感谢您的收看，加油。